传播中医知识，共享健康人生。橘子啊，全身都是宝。橘子肉呢，不仅仅能够直接在使用煮橘子，还是暗藏于民间的一种止咳良方。每天晚上吃一个呢，具有比较出色的保健价值。坚持吃上半个月，身体呢就会发生明显的变化。那么煮橘子到底有哪些功效呢？第一，常用橘子煮水喝，能够清理体内的寒毒，保护肠胃，减少腹泻和腹痛。第二呢，橘子中富含有大量的橘子油、柯丁类都是从天然的消炎物质，被誉为纯天然的止咳网。常吃煮橘子能够止咳化痰、润肺生津。第三，橘瓣上呢有那种网状的经络，叫做橘络，有通络、化痰、顺气活血的功效，经常呢被用于治疗痰、治咳嗽等等。橘络中的维生素 P 含量非常的高，可以有效预防高血压。老人呢平时多吃橘子，对身体的健康有很大的好处。第四点，橘子皮呢可以美容、除茶锈、除臭，橙皮可以理气除燥、利湿化痰，可以止咳健脾和胃。煮橘子啊，虽然好，但是呢不能在空腹和饭前食用。这个冬天呢，常煮点橘子吃吧，清理体内寒毒，还能止咳。一定要转发给家人朋友。